啊，我们是造势造什么？造啥？那我们是造势造什么？好，那我们请 Mas 来讲一下，我们今天是来露营区这边要做什么呢？我来做交换礼物，交换礼物。我准备的好适合全部的人。男生、女生、老人、小孩都可以。我准备一样两个礼物，一样一大一小。大的这个晚上很好用 ，OK， 大家都适合。啊，这个小的在座的各位全部都适合，而且随时都可以用。接下来换我了，我的两个礼物绝对是老少咸宜，通通适用啊。感觉对，两个，感觉不是很好。这是两个礼物，两个礼物包在一起，那我要选你的，不可以。对啊，你这样我不能打开给你。我的礼物就是除了舒缓你的身心灵之外呢，然后也可以舒缓身体。我的礼物一样，两个要装在一起。哎，怎么都哎、欸，你们是觉得我没创意，这样子搞还用一样的袋子？对啊，破坏规则。好的，等一下就可以用。啊，烂的也是啊，就都可以用，都可以。这个呢，就是现在这么寒冷的天，大家都非常适合用。防风，它已经被烧了，在后面了。这个也是大家都用得到的，每天都可以碰到它的，每天都可以用到的东西哦。每天都碰得到的哦。我两个礼物呢，因为我们就是一个非常实用派的，非常注重一个实际应用的一个团队。年纪了，有年纪了。他我说他而已，所以我们的东西呢？其他的人我不敢讲，但我的绝对是品质最好，实用性最高，上至99，下至刚会走都用得到，好，两样都是非常好用，好会讲，所有人都用得到，好，无论你何时，合理分量的时候你一定要用它，没有它你真的不行，对不对？当你在做完紧急需要用到它的时候，还有人开放的需要用到我这个，非常。我这颗是坏礼物了，看包装就知道了，很顶级啊。你就不用，你不用讲出来啦，大家都不会选那个啦，我不能讲假的。那我觉得我的礼物其实没有好坏，因为我觉得都蛮赞的。好，哎、欸，那你旁边还有那个，那是 Eric 两个礼物，就这样。啊，他去哪里了？不用讲，就这样。没事的，我们不用讨论他。Eric 去家族旅游，他请我们帮他玩交换礼物，他也准备好了。一定要选去家族旅游的这个。这个人总是会让我们失望。拿几个？拿两个。我选择这两个。我就选你的。懂跳，你懂跳。快点，好了，我拿这两个啦。方式呢，就是用秀。秀你们至少是秀得到的。那这两个应该是不错的。你就喜欢绿，好，看深绿，因为你不能拿你的嘛，就是。那我问他的。好啊，那你先做我的动作啊。那你可以吗？那你下次就没有拒绝的机会喽。那你选一个，选 Alan 的。对啊，藏饮料里面，藏饮料里面。你就想要那个。好了，我要换他的。换谁的？换 Eric 的。那我帮他抽。现场捐500给大家当礼物。谢谢 Alan 哥。送出去吗？我跟你换两边。你的惩罚是什么？学狗撒尿，太轻松了。太轻松了。我跟你换。OK， 来，我是用屁股写字。既然是龙年，就写龙年行大运嘛。我写啊。耶！我选谁换死？拒绝了。那怎可以换啊？小编麻烦你，谢谢。真的，我操！必须的吧？这是什么好东西啊？上半截刚好加一个台灯呢。为什么说他那么好？
好东西呀、啊，很不错哎、欸，哦，它是龙蜡，龙蜡，不错哦，龙蜡灯，啊，可以、欸，给过，没有，没有造型感，来，我帮你拿着，你再猜第二个，这个给一本书。来，我看一下什么书？解答书来，谁送的？解答之书啊，解答之书。OK。你是不是很不期待？他感觉很不期待，完全不期待。我只有眼的，哇，这个太厉害了吧！是什么我都看不懂。戴起来。可是我觉得他戴口罩比较好看哎。对不对？戴口罩比较像正常人。这样好像比较好看一点。你看这边走、啊。下一个。换我。这是谁准备的？没有吧？好，是 Harry。去了。Harry 真是好礼物还是坏礼物啊？我觉得都不错啊。都不错，我好看一下。是什么？哎、欸，天哪！在抓痒的那个。头皮的。就他的这样。好，就他的这样。谁给你擦的？你们都抽到有头上的东西，很舒服。怎么好像没有一样？这是谁的 ？Eric 的。这是 Eric 的。又是一本书，解答之书。第二本书，笔记本。这是什么？名片盒。没有哎、欸啊，里面有2000块。哎、啊，欸、等一下，我们不要讨论它。什么东西啊？按摩用。打开，干嘛、啊？真的好，好，他竟然他在开过了，里面是坏东西。我觉得筋膜枪好。里面是什么？炸弹。有没有电池？没有，还不错啊。应该有电板，这样看。是按头的、啊欸。没有按肩。肩颈的啦。哦，按错了吧？是好礼物哎、欸。没有，我觉得筋膜枪好一点。筋膜枪好。不好、啊，我都是好礼物。你都是好礼物吗？还可以啦。老爸。哎、欸，超吸水毛巾哎、欸。很适合你哎、欸。没错，还有眼镜哎、欸，还有眼镜，哇，化妆了，好呀，快点，不管，还有眼镜哎、欸，好可爱哦，我还特地买一副眼镜，谢谢，好贴心，对，好，哎、欸，这个眼镜很可爱，是谁的？是谁的？是我的，感觉真的很好哎、欸，反正感觉都很好哎、欸，你为什么要抽两个一样的？哇，还是礼盒看起来很棒哎、欸。茶叶，兄弟茶。哎、欸，不行，你要对他，你要对自己，不行，影片流量，为了流量，你必须开。啊！要钱呢？要一千，这些都是现金，20000元支票，很薄，100块。礼券夏慕尼一克，哇！那我找谁去吃？这你要再自己画一个，你要再画一笔，还要再贴一个。是什么？又是一个面具，耶！不是面具，2000就变这样，亲手写的卡片吗？Oh my god！ 一定是男给女生用，很滋润你哎，好滋润的，这是正品吗？正品，这是威力上韩国正品，你好坏哦，你的心意被拿出来送了，没有，因为我也用不到，哎，好吧。好了，那个圣诞卡片你桌上可以立起来啦，很可爱。好的。给你们吃。你要不要拿走？我们今天的交换礼物大完成。耶！那我们祝大家圣诞快乐，还有。大运，我们明年见，拜拜。
当你发现自己准备了废礼物时，龙入海一样，财源滚滚来。哦，油嘴滑舌，好呛哦。有吗？Hello，大哥，大哥，你挡到我镜头了。我的呢？我的呢？我有两个。阿卢的礼物一看就知道非常不实用。我可以自己介绍，我自己可以介绍。啊？不要，我就拒绝。老他脚应该是要脚是要穿这两个。